Hello， 大家，我是多伦多的 Vivian。今天呢 ，Vivian 带大家来到奥罗拉的 Aurora Heat 社区，我们来看一个背靠大森林的独立屋。这个独立屋呢，现在叫价198万8，那么它是5卧4卫双车库的独立屋，它离9点4分的奥罗拉高中非常的近，而且大家通过镜头可以看到，它被一大片的茂密的森林所环绕。这个房子真是可遇不可求的哈，这样的自然景观。那么就跟着Vivian的镜头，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个内部豪华装修、背靠大森林的独立屋里面是什么样子吧。好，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房子的前脸哈。那么它是深红色的砖，搭配黑色的屋顶和黑色的这个车库门这样的搭配真的是又端庄又大气，还很喜庆哈。那么它前院做的这个植物的景观也很漂亮，开着红色的花，那么前面是常青的这样的绿色的植物哈，冬天它也会有一片绿意。那么草地修剪得非常好，很整齐，可以看到这个屋主对这个房子的保养和用心。好，而且现在从这个镜头就可以看到它屋子后面茂密的森林了哈。好，我们来看一下一进门的1楼，先看一下整体的格局。好，一进来呢是我们的客厅区域，客厅区域有一个巨大的窗户哈，看到的是前院。那么刚刚说的那个绿植的景观哈，非常的漂亮。好，再往前呢是这个主餐桌区，主餐桌区呢我们看到旁边有开窗哈，所以保证了光线。再进来呢是这个厨房区域，厨房区域首先我们看到，哇，它的这个白色的橱柜配上这个绿色窗户外面的这个滤景，特别像一幅油画一样哈。我觉得因为它外面后院的景观非常非常的美，所以白色橱柜其实白色的整体色调最能凸显出这种绿意盎然的清爽的感觉来，非常喜欢这一套的装饰。好，那么走到这边来，做了一组吊柜，增加收纳还可以放咖啡桌咖啡的这个咖啡机器等等。好，接着就到它最大的亮点了哈，在这个 family room 起居室同样是大大的窗户，整个后院的森林全部坐在这个起居室里面就能映入眼帘哈，而且还可以步出到后院去。好，接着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一进门的右手边，这边呢是1楼的半卫再进来呢是这个洗衣房，洗衣房也做好了吊柜非常方便。好，接着我们看一下2楼的卧室。好，首先呢一映入眼帘的是这盏非常 modern 现代的这个吊灯，又大气，然后还不容易积灰我非常喜欢这样的这个金色的设计。好，接着从这个楼梯转角上来呢，我们来看一下2楼卧室区域。好，这个是整体的效果。这样子的灯其实也非常大气，而且水晶灯是非常漂亮，但是很容易积灰，不好打扫。这样子的就很容易打扫。这个是第一间。那么我们可以看到第一间是套房它带卫生间。好，面积也不小。第二间，好，第二间呢现在布置成了一个书房，但是它也预留了衣柜的位置，可以用作卧室。好，这是公共的卫生间，有这个浴缸。好，又是一间这间面积也挺大的。
最后就到最出彩的主卧，哇塞，主卧的这个窗户对着后院的森林，比任何的画都更美哈，更像一幅画。好，我们再走进去看一下，同样这个洗手间哈，可以看到它的浴缸的位置也是能看到后院的森林啊，这一套真的后院的这个景儿太美了。好，接着我们去看一下不出事的地下室。好，那么下到地下室哈，它也是全部装修好了的。好，它底下呢，整个的厨房已经做完工了，还放了一套这个沙发哈，布置出来了。那么接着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不出事的地下室，这样子不出事呢，整个好，我们来看一下，这里还有一个桑拿房哈。好，还有卫生间，地下室的卫生间。那么这样子不出事的呢，第一是采光哈会非常好，第二呢就是它会完全不潮湿啊。这个不出事的地下室呢是地下室里面最好的了，首选哈。好，接着我们过来看一下，看它的这些窗户全部都在地面以上哈。那么这边已经做好了一套下面的厨房哈，放上炉灶就可以直接使用了。那么这边也做好了卧室。好，接着呢，我们去看一下面对森林的后院。好，那么从这个1楼的这个餐厅这个门走出来呢，就到了后院的 deck。它后院 deck 已经放了户外的桌椅哈，这面对的就是已经是长了很多年的茂密的森林，而且我们可以从这个 deck 的楼梯走下去，直接就可以通到森林里面。这真的是夏天来看到这样子绿意盎然的一大片森林在后院，有一种走进宫崎骏动画里面的感觉哈，真的是太美了。那么这个后院已经很像一个度假屋的感觉了哈，真的是闹市中的一抹静谧啊，这样的房子是非常难得的。那么如果和我一样喜欢这样子大自然哈，喜欢后院就可以看到这样一大片茂密森林的朋友，一定不要错过这一套，真的太美了。好，谢谢大家，欢迎关注、订阅、点赞。